Xinyang Maojian 呢，是我们国家一个传统的名茶。由于生态环境比较优越，和内含物质呢就比较丰富，香高，味浓，回甘。那么Xinyang Maojian的工艺呢也比较独特，最核心的工艺呢就是生锅、熟锅，然后三次烘焙，并且火功呢掌握的也恰到好处。它的制作技艺呢，2022年4月29日作为呢中国传统制茶技艺及相关系数的重要组成部分，被联合国粮农组织呢列入人类非物质文化遗产代表作名录。那么作为一个信仰的茶人，我也希望哈世界上所有的茶叶爱好者，更多的人来了解信仰毛尖，来品信仰毛尖，共品茶香茶韵，共享美好生活。